请大家打开讲义第33面，我们讲到庚六四大圆通。四大圆通呢，它的重点呢，就是说，不管我们在生命当中发生什么事情，你就观察你的心就可以了，因为你的心是根本。那么从唯识的角度，唯识所现，关键在唯识所住。也就是说，在唯识学的思想，就是说啊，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，尽量不要住在事相，而是住在道理。我们在思考事情，不要从事相来思考，从事相思考，你就是障碍重重，永远跑不出去的。你从道理上思考，你会发觉每一个法都是顺利皆方便，对你都会有帮助。每一个人、每一件事情，在你的生命的成长过程，它都扮演一个不可缺少的一个增上力量。就是从道理思考。那么这个我们看得出来，弥勒菩萨他出家的时候，从经文上来看，烦恼是不轻的，心重是名，好有主性的。但是伟大的日月灯佛并没有去呵责他，因为呵责他也没用啊，他也不是故意的，他的习气咩。但是佛法重视的是方法，你掌握了一个正确的方法，你就会出现真实的功德，诸法因缘生嘛。你上了正确的高速公路，他就会被带到一个正确的目标去嘛。所以他就告诉他说：“没关系，你烦恼重不怕，佛法多的是法门呐，开方便门是真实相嘛。佛教里面不怕你烦恼重，就怕你不修学。所以他就不断的告诉他，你现在老是遇到这些名利呀、权贵啊，你不要住在外境，你就观察你这念心，只要把心安住在真理就可以了。”那么他这样子做呢，会有什么样结果？我们看经文。历劫以来，以此三昧是恒沙佛，求是明心，歇灭无有，至燃灯佛出现于世，我乃得成无上妙缘是心三昧，乃至净空如来国土，尽会有无，皆是我心变化所现。世尊，我了如是唯心是故，是性流出无量如来，今得受记，赐补佛处。佛问圆通，我以地观十方为是，是心圆明入圆成时，远离依他及片计执，得无生忍，思为第一。好的，那么历劫以来啊，就是在整个他不断的观察这念心，这个时候把心啊，经常安住在真理，而不是住在事相啊。以这个真理为住，对，历劫以来呢，以此唯心三昧啊，来侍奉恒沙诸佛。那么这个时候，他这种追求世俗名利的这种习气啊，这个颠倒想啊，消灭无疑啊。因为你这个一个人，他会产生这个烦恼，他肯定向外攀岩嘛，一定住在事相嘛。所以佛这个楞严经，它是从根本把你那个有所得的心，把它拔掉以后啊，这个枝叶花果自然消失掉了。不过，我维大师说呢，这个地方歇灭无有啊，是指的他远离初的烦恼，就是远离片计执，但是没有离开依他起。也就是说，他知道这个外境是你内心所变现的，所以他没有什么好执着的嘛，那是虚妄的嘛。但是他对那个能变现的那一念心，那个依他起的心呢，还是有所住。他是远离的外境的住，但是他没有远离对内心的住。他什么时候才开始真实的成就呢？等到燃灯佛出现是一世的时候，他的把那个能变现、那个明了的心、那个依他起啊，也把它放掉了。这个时候，远离外境的执取，也远离内心的执取，成就无上妙缘是心三昧。这个以这个唯识学上说，证得圆成实性了。远离片计执，也远离依他起。片计执指的是外境的执取，那么依他起是内性的执取。
那么这个时候他的觉悟的真理是什么呢？所有的圣道一定是对真理的觉悟。我们看到是怎么觉悟的，他能够看到无穷尽的虚空，在虚空当中十方的国土啊，这个国土当中有尽慧有无，这个尽是清净的四圣法界，这个慧呢是染污的六凡法界。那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呢？那么有是从依他起的角度，从因缘果报，它有它暂时的假名假相假用，叫做因缘有。那么从本性来观呢，它是自性空的，叫无。所以你说这个世界到底有没有，那得看什么角度来看。从因缘来看，它的确有它的假象，但是从它的真实意来看，它的确是本来无一物的。那么这些尽慧有无都是怎么回事呢？都是我当下一念心之所变现。所以我了如是唯心是观的缘故啊，我现在能够一念心事啊，流出无量的功德庄严。所以佛陀在那个楞严经前半段有一段讲到说啊，说凡夫一念心啊，流出种种的障碍，说你如战己心啊，尘劳先起。为什么你起心动念你就烦恼重重？为什么我这个佛陀我心一动，那是无量的功德自在呢？这个地方佛陀说你应该去好好反省，你出了什么问题。我们今天的心跟佛陀的心的本质没有差别，但是我们的心怎么就被我们操作成这么的一个复杂障碍呢？这是因为我们的心有所住了，不是我们本质有问题，是我们的作用出了差错。所以当我们能够把心带回家以后啊，你看一念心事流出无量的功德庄严，而蒙佛陀授记，那么赐补佛位是未来贤劫第五尊佛，释迦牟尼佛第十尊，他是第五尊。佛问圆通，我以地观十方为事，我整个下手处啊，就观察一切法都是我一念心所变现的，所以而成就四心圆明啊。那么从一念的心事当中呢，成就圆满的智慧，而悟入圆成实性。圆成实性就是二空真如了，就是我们回归到一念心性，叫圆成实性。那么远离依他跟偏计执啊，我们前面说过，先远离偏计执，再远离依他起。得无神忍是为第一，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啊是为第一。那么众生的颠倒想啊，在唯识学上说啊，他说这个唯识所住啊，唯识所住啊是怎么回事呢？凡夫是怎么住的呢？是怎么执取？唯识学上说，我们凡夫的执取啊，它不是普遍的，不是，它是局部的执取。什么叫局部的执取？叫唯随所生所系。他的生命出现什么样的相貌，他就住在他自己所变现的相貌。比方说蚂蚁，你看蚂蚁他的世界，他就去住在那个糖果饼干，你给他一个黄金，你说哎，黄金比饼干值钱的，他不管你的，他就喜欢饼干的。你看这个鸟，鸟他的住就住在那个虫，他整天只看到虫。那么猫他的心就住在这个老鼠。参空书他说，我们翻参空书以前在斋戒会的时候讲那个唯识学，他讲一个譬喻很好笑很好玩。他说这个猪啊，公猪看到母猪啊，这扭扭捏捏就觉得这个猪很丰满。他说这个蛇看到公蛇看到母蛇，哎，这个蛇长得很苗条。就是随所生所系嘛。你变现，你变成一个什么果报的时候，你说我今生很喜欢什么，其实你来生喜欢的东西不一样。你今生喜欢钱，你变成蚂蚁你还喜欢钱吗？不可能嘛。但是那个攀岩的本质没有变，问题住在这个地方。有一个小故事说啊，说有一个年轻人，他跟一个女众啊相恋了三年，即将要结婚了。后来这个女众在结婚的前一个礼拜跟另外一个男众结婚了，这个男众打击很大，他其实受到重大的创伤，就一病不起了。当然这个心病没办法治了，那他母亲很着急啊，找很多医生给他看，看不好了。后来刚好有一个出家人啊，一个行脚僧啊，就从他的门前走过，他母亲就觉得哎呀，这是一个希望，
把这个师父请进来，希望师父跟这个年轻人开示一开示。这个行脚僧他一入定呢，就知道哦是怎么回事，他知道了，他就叫这个年轻人说，你睡一下觉好了，休息一下，太累了。那么他这个年轻人在睡觉当中啊，这个出家师父就以他的神通力啊，让他看到他过去生的阴影。这年轻人在睡梦当中啊，他看到一个茫茫的大海，突然间这个大海的岸边啊，出现一个女众的死尸，这个女众可能是一时不小心掉到海里面去就死掉了，死掉以后大海就把它冲到岸边了。那么看到死尸以后，哎，有一个人走过来，这个人看到死尸以后啊，动了悲悯心啊，摇摇头啊，哎呀真是可怜，走掉了。过没多久又来了第二个人过来，看到这个死尸又动了慈悲心，慈悲心更强烈的，就把衣服脱掉盖在这个石狮上，给他几句祝福就走了。没多久第三个人又过来，看到石狮他起得非常强烈的慈悲心啊，就挖了一个坑洞啊，把他埋在坑洞里面，入土为安嘛，盖好上面再放个十字架啊，就走了。然后这个年轻人看到三个尸体他就醒过来了，这个师父就说啊，你看到你前身的师啊，他说你是第二个人啊，你给了衣服给他，但是所以他陪你三年啊，你也够了，他嫁给第三个人，第三个人帮他埋葬啊，他要用一生来陪伴他，因缘不同吗？对不对？我们经常会觉得好像别人对我们不够好，但是我们没有想到说我们过去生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因缘。所以一个人要能够认命啊，其实很多事情是很好处理的。所以我们一再强调，先求认命，再求改造命运。你先相信你今生是业力变现的，你要先相信一个人不能认命啊，你就很难修行，非常难修行。你怎么修行呢？所以我们讲啊，今生其实佛讲今生，其实过去跟未来是这过去现在我这三个是息息相关的，你今生你脱离不了过去的，我把过去切割只有佛陀做得到，你肯定被过去的业力所牵引。那么今生当然也会牵动到来生，所以我们对于今生的因缘真的是要认命放下，但是你重点在未来，开创未来。所以当我们在做善法的时候不够用心，随随便便的去做，你来生你就不要去埋怨为什么你的功德是这么少，别人的功德是这么大，因为别人在因缘当中所放的心意是不同的。所以过去可以当我们当检讨，为什么我的生命的因缘就是这样子，他的因缘是这样，他就多一份的用心嘛。同样一件事，同样的拜佛，同样的持咒，为什么他来生是这么一个广大功德，而我今生是这么微小呢？就是你是不是把那个心放进去。好，所以说万法唯心，就是说你前生的用心把今生的果报创造出来了，这部分认命，反正过去也不能改变了，但是你今生的点点滴滴的用心又开始在累积来生的果报，这个地方你要注意了，你要注意了。好，那么这个就是唯心思观的整个思想，就是唯识所现、唯识所住、唯识所变三个内涵。好，我们看极恶的开显真实。前面的整个圆通，其实我们看到佛陀所开显的都是在破妄啊，破除对假象的执取。那么这以下的耳根圆通呢，它偏重在对真实心性的观照，它以观照真实来破妄，它对真实的花明就比较详细了。这当中有三段：一、执佛秉教；二、依教修正；三、迭正解答。看第一段，执佛秉教。好，我们看经文。尔时，观世音菩萨即从坐起，顶礼佛足，而白佛言：“
世尊意念我习无数恒河沙劫，于时有佛出现于世，名观世音。我于彼佛发菩提心，彼佛教我从文思修入三摩地。好的，那么这个修耳根圆通的执佛禀教，他是遇到的佛陀而禀受教法。那么当机的菩萨是观世音菩萨。观世音菩萨的名号的由来有两层意思。第一个，从因地上来说呢，因为这位菩萨在因地当中依止耳根的反闻文字性而证入圆通，从耳门而入嘛，所以叫观世音。其实呢，从果地的妙用来说呢，这个菩萨在救拔众生的时候啊，他是靠别人称念他的圣号啊，一心称念观世音菩萨，而观世音菩萨呢，就观其音声，令其解脱。所以在果地上，菩萨是寻声救苦，从声音的当中呢，来救拔众生，所以也叫观世音。那么这位菩萨呢，即从座位而起，就顶礼佛祖而白佛言了，说：“我回忆我过去啊，在做凡夫的时候啊，大概是在无数恒河沙劫的之前啊，有一尊佛出现一世，这尊佛是古佛观音啊，观音如来。那么我在那个时候受了菩萨戒，化了菩提心啊，这个时候彼佛叫我从文思修入三摩地。啊，这个地方讲到我们修三昧的三个次第：闻所成慧，思所成慧，修所成慧。”我问大师说，什么叫闻慧呢？就听闻法印觉悟自信。那么我们刚开始听闻到楞严经法印以后，开始知道原来达妄本空是真本有，我们有一个真实的心性。刚开始啊，是一种信心，所以闻慧本身没有调伏烦恼的力量。哦，原来我心中有一个家，但是你还没有回家，你知道有一个家啊。到思慧的时候，安住真如，调伏妄想，你开始念起观照了。遇到事情，你不再马上住下去了。你开遇到事情，第一件事情，把心带回家，回光返照，不你自己，你当下的念头是从什么地方来？啊，开始做回光返照的功夫，啊，去把我们一念心呢，啊，安住在真理，先把心安顿好，再来处理问题。啊，思慧。修慧就是悬根脱尘，断惑证真，那么加上禅定的加行啊，开始断惑证真啊，脱离外尘，脱离六根。好，那么这个就是整个修学三昧的次第：闻慧、思慧、修慧三种次第。啊，这是一个简单的它的一个过去的一个因缘。啊，我们看它的整个修学的过程。看第二个，依教修正。那么依止文思修入三摩地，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相貌？这当中有两段，第一个总序圆修，第二个别名破印。先看第一段，笼总的叙述他整个修学的方法。看经文，出于文中入流王所。这句话所有的耳根圆通的重点都在这句话啊。出于文中，我们整个楞严经的修学就是要把心带回家，把生灭的妄想的心，一个住在事相的心，回归到一个清净本然周遍法界的一个离相的心性。但是一个问题，心性是无相的，你怎么观呢？所以肯定要有一个什么借假修真。那么这个地方他所借的假是什么呢？闻。这个闻是什么呢？比方说，好，我们现在请维罗斯，你敲一下引磬一下，请敲一下小大磬。好，我们听到声音的时候，不要住在声音，你回光返照，你为什么听得到声音？能听是谁？听声音的是谁？把那个谁找出来。说为什么桌子听不到声音？为什么你就听得到声音呢？闻，因为我们一个耳根当中有一个闻的功能，有一个听闻的功能，你就从那个地方进去。生死凡夫是从闻里面出来，听到声音就住在外境，然后就被外境绑住了，那就不得自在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出于闻中，就是从耳根当中能闻的功能，然后从那个地方啊反闻文字性，从那个地方去找到我们的家。
怎么找呢？入流王所，前面就是讲那个门。那么这个门进去以后怎么办呢？入流，这个入流就是在观照真如，叫入于真如之流，不是入于生死之流，入于法性真如之流。那么入流指的是他的观照的智慧，那么王所是指的他的一个所破的执取。什么叫所呢？就是五蕴，对，色受想行识，这个五蕴的那个执取的心叫做所。所以他念念的正念真如的时候，就把他对五蕴的执取啊消灭。好，我们看这个附表第七，附表之七啊，就是楞严经，其实就是在修耳根圆通，就修这四句话，入流王所。那么当然你要把妄想破坏，你肯定是先要有智慧吗？啊，先有入流啊，就是说你用回光返照正念真如的方法呢，慢慢的入于真如佛性之流，也就是说你慢慢的安住清净的真如，无相的真如。那么你什么功德呢？消灭了五蕴假象的执取，把这个五蕴的妄想慢慢消灭。好，那么这个五蕴的妄想在本经当中是配合六劫啊，比方说色蕴，色蕴当中它有两个劫，从眼根，那时候是明暗啊，光明跟黑暗；从耳根是动静，动就是有声音，静是没有声音；从鼻根来说是通塞啊，是畅通的或阻塞；从舌根来说是甜便，甜是平淡无味叫甜，便就是啊酸甜苦辣各式各样的变化的味道叫便。甜是没有滋味，便是有滋味，这个是舌根的两种障碍。身根是合跟离啊，你跟身体是合接触或者是分离。那么意根叫生灭，生就是有想，灭就是无想。所以这个色尘当中呢，等于是以耳根来说叫动静二劫啊，我们其他不谈了，因为我们现在谈耳根嘛，耳根它的劫就是动劫跟静劫两个劫。这个劫就是那个绳子打结那个劫。那么受应有一个叫根结，响应叫决绝，它未来又会显那个明了的结性，结心现前，这个是响，这也是个结啊。你要住在这个地方就变成障碍。那么行应是空结，一种空的一种无相的空的相状出现，它也是一个结啊。那么适应是灭结，所以生灭的因缘消灭的，那么一种不生灭的相状现前，但是这个也是一种劫啊。所以在耳根当中是六个劫，叫动静根觉空灭，刚好配五蕴啊。好，我们看这个，看它的整个次第。好，我们先看第一个啊，新的别名破蕴，这个当中有五蕴。第一个，言破色蕴超决绝，二超劫浊，二言破受蕴超见浊，三言破想蕴超烦恼浊，四言破行蕴超众生浊，无言破识蕴超命浊。首先我们在回家的时候，第一个先把心啊从外在的六尘先带回来，因为我们的心啊虽然无蕴都执取，但是它是怎么样，先从外面先破坏。古德讲一个譬喻说，我们现在穿五件衣服，你当然先脱最外面那件嘛，你不可能先脱内衣嘛，不可能嘛。五蕴它是一层一层的，色蕴破了受蕴才现前，受蕴破了想蕴现前。所以我们现在把心带回家其实是五个次第啊，先从外在的成像当中带回来啊。那怎么带回来呢？看经文，所入即即动静二相了然不生。所入，那么这个所入就是我们对于六尘的执取叫做所入，我们住在啊耳根来说叫做那个动向镜像，坚固的把它执取，别人一讲什么话我们心就住在上面啊，即便没有人讲话我们也是住在一个没有声音的相状。那么这种有所住的心呢，既即被这个回光返照的智慧给慢慢的破坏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对外在的动向镜像啊清楚分明，暂时我们不再受到它的干扰了，了然不生，就是不再升起执取了。声音也好没有声音也好，我们很清楚的知道，我们也善用这个声音
来弘扬佛法，我们善用声音来赞美佛陀，但是我们不再被声音所吸服。在这个禅宗有一个公案说，有一天德山禅师啊去参访龙潭禅师，看那意思走了很久的路，所以他到龙潭禅师道场的时候天黑了，龙潭禅师慈悲啊，就亲自为他安灯，拿了个蜡烛走在前面，德山禅师走在后面。快到疗房的时候，龙潭禅师突然间把蜡烛吹熄，本来是光明的嘛，突然吹熄变黑暗，德山禅师当下开悟，因为明暗二相，就是说我们一念心性本身不是明相也不是暗相，但是我们随缘遇到光明就看到光明，遇到黑暗看到黑暗，所以他从明暗的变化当中，他突然就回光返照，见到明暗的是谁，他从这个时候到遇到镜的刺激的时候回光返照，看到他一念的理想的心性。楞严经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我们生命的每一个事情都不是你生命的全体，只是生命的一部分，乃至于你今生也只是你无量的心性当中的一小部分而已。你为什么一定要把它看那么重呢？你今生只是一个心性当中的一个小水泡，一个大海的一个小水泡，如此而已了。当然你好好利用这个水泡会给你带来很大的功德，但是你要住在上面，那你就是一个小水泡，如此而已。你要无所住，这个水泡它是有很大的作用，它可以把你带到极乐世界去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，其实佛陀整个五蕴的执取啊，只有两个字，就是要你放下。你不放下，你回不了家，问题在这个地方，你就永远在那边打转吗？你这个广大的大海，你就是任那个水泡，那就是很狭隘了啊！所以我们首先所要放下的是什么？外在的六尘，动静二相，明暗二相，放下。但是放下可没叫你去把它破坏，你还是清楚分明的啊！不是说放下，我现在眼睛把它闭起来，耳根不要听，不是这样。你照样听，你该做什么你还做什么，但是你的心不要住在上面，关键在这个里。好，我们看忍恶的言破受蕴超见着，前面是一个外在的色尘，这一下是内心的作用了，感受、想象、造作、了别，这一下都是内心世界的放下。前面是放下外境，这个是放下内心。我们看感受，看经文，如是见真，闻所闻尽。那么其实楞严经它的整个方法都一样，只是过程不同。就好像我们回家坐那个火车啊，经过的台中站、桃园站、台北站，但是那个火车其实一样的，方法都是回光返照，没有什么差别。但是它的整个过程啊，设立一破，如是见真。这个见真什么见真呢？你回光返照的功夫见真了。所以闻所闻尽，第一个闻就是耳根当中能闻的功能，第二个所闻是所闻的动静二相，所闻的动静二相其实前面就已经消灭了嘛，但是他这个地方所要破坏的是能闻，前面是把所闻的动静二相消灭，这个地方把能闻的那个受，那个根的受也消灭。前面叫脱离外尘，这个地方是脱离内根。感受啊，我们一个人被感受牵缚啊，在楞严经上说啊，就好像一个人做噩梦。你看你做噩梦的时候，双手都在，双脚也在，但是你不能动，手足虽在却不能动，就表示说我们明明知道说这样做不好，但是我们的感受，我们也不想起烦恼，但是你就一定要起烦恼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就是住在感受，你不得不被这个感受来牵引。这个就是闻所闻尽，这个时候我们慢慢对感受啊，也慢慢这个感受也放下，闻所闻尽。
看第三个，言破响应超烦恼浊，这个是放下对心中的想象。好，看经文。静闻不住，觉所觉空。静闻不住，第一个静指的是动词穷尽。穷尽这个闻，这个闻是感受，是前面这个这段闻等于是静闻，等于是前把前面的闻再重复一次啊。静闻穷尽对于感受的执取，把这个执取给消灭了，穷尽的叫静闻。不住就是你内心不生满足之想，你继续的啊回光返照，继续的走回家，不要住在这里啊。那么到最后有什么好处呢？觉所觉空。我们一个人感受消灭以后，就产生一个觉，一个零零觉觉的，一个明了的心现前，这个就是你的想象。这个时候觉所觉空啊，这个时候能觉的心跟所觉的境都把它空掉，就是把那个想，你心中的各式各样的想象也把它消灭掉，或者说把这个想给放下。我们一个人把这个想放下以后啊，古德说啊，是如鸟出笼啊，生死自在啊。凡夫，我们这个净土宗的祖师说，我们凡夫的想象啊，不管你怎么想，想好的想坏的，一定跟贪念娑婆有关系，一定带有一种贪念的心。所以我们一定是，我们要建立对净土的想象，第一个把娑婆世界是彻底的先放下，然后重新再提起来。那么这个是一种想象。看第四段的言破行印超众生浊，这更为细了。行印，这个行印就是内心的一种生灭的造作。看经文。空觉即缘，空所空灭，生灭即灭，即灭现前。空觉即缘是成前面的文，这前面想义的文，就是空，就是空观的智慧，把这个觉，这个觉我们前面说过了，觉就是觉觉就是响应嘛，他把这个跟响应相应那个结啊，结心啊空掉了，而且空到一个圆满，即缘就是圆满了，这个对这个心中那个零零觉觉的觉心啊是彻底放下了。那么觉觉一破坏，空觉现前，那种劣势，那种无相的虚空的那种相状现前，这个空就是行应。这个时候空所空灭，第一个空就是空观的智慧，把这个所空，就对这个空相的执取啊也消灭了。那么空相消灭以后啊，这个时候是什么相妙呢？生灭寂灭，即灭现前。这有为的生灭之相就没有了，这个时候无为的不生灭相现前。但这个无为的不生灭相还不是真如，它是事应还是事应。行应啊，是我们整个生灭因缘当中的所有的动力。生命的水流为什么不断在动？就是因为有行应。这个行应一个很维系的执取，维系的。要以净土宗来说啊，待业往生了，你把响应消灭了，你肯定就可以达到临终的正念，不一定要破坏行应。当然圣道门那这个五关都要破，都要过，但是你今天能够在净土宗的角度，你只要把贪念娑婆的想法哇，所以他净土宗是待业往生，他不断破。净土宗你把外境放下，把感受放下，把心中对娑婆世界的想法放下，然后再提起佛号，你基本上是临终正念分明可以做到。尤其是这个响应是非常可怕的。看第五个，言破四蕴超命浊啊，这个是四蕴，就是那个极灭的相状啊。我们看经文，忽然超越是出世间十方圆明或二殊胜，一者上合十方诸佛本妙觉心，与佛如来同一慈力；二者下合十方一切六道众生，与诸众生同一悲扬。那么忽然这个地方是一个关键，这个菩萨从一路走来放下的外境，
放下了内心的感受，放下内心的想法，也把那个依稀仿佛那个空的相状也放下了。这个时候极灭现前，内心当中一片的极灭，这个菩萨还是不能住，因为你还没有彻底回家。所以他继续的回光返照，他还是问这个极灭相说，你从什么地方来？这个时候突然间呢、在这个打坐的一念极静心当中啊，突然间啪，一念的无声的智慧现前。那么这个就把这个极灭相这个假象也给破坏了。就这个时候超越世间的有为诸相，也超越出世间的极灭的无为诸相。就这个时候啊，十方圆明，十方圆明是指他的功德啊，一念心性就是指的十方圆明。这种大圆净智的真俗双照，他的心性开始对一切法观察即空即假即中。那么在一念的即空即假即中的心中呢，他的内心呢、成就两种殊胜的功德，一者上契合十方这个诸佛啊本妙觉心，他能够跟十方诸佛啊分享无量无边的常乐我净的功德，本来微妙本来觉悟的一念心性，跟十方诸佛具足无量的安乐，这个实力就是有成就安乐的力量，这个是业智受用。二者下合十方一切六道众生，以诸众生同一悲仰，那么他的又有一种大悲心，能够随顺一切众生呢，能够拔众生苦，也就是说呢，他能够做普门示现，他能够变成一只蚂蚁来教化蚂蚁，他也可以变成啊无量无边的相貌来教化无量无边的众生。所以佛菩萨的心啊，它是两个管道的，第一个它通于佛陀，第二个通于众生。通于佛陀是业的他自受用，他能够跟众生跟佛陀啊三乘共坐解脱床，他能跟佛陀啊共同坐安住在一念信心的解脱床当中，但是他要同时能够跟众生啊产生一定的感应来救拔众生。我们看登山叠阵捷达啊，这个十方圆明有什么好处呢？看看。佛问圆通，我从耳门圆照三昧，圆心自在，因入流相得三摩提，成就菩提，是为第一。世尊，彼佛如来看我善得圆通法门，于大会中受记我为观世音号。由我观听十方圆明，故观音名遍十方界。那么佛陀问我圆通的方法呢，从我个人来说，我是从耳根啊修学圆照三昧。什么叫圆照三昧？从耳根在听闻当中呢，我不向外攀缘，而是反闻闻自性。我就经常问我自己一句话，我为什么能够听到那个声音？我那个能听的是从什么地方？那个能闻的功能是从什么地方来？而回光返照，结果成就了圆心自在。我那一念心啊，不再被外在的沉静干扰，也不被对内心的根跟事所干扰，而入于法性之流，成就真如三昧，乃至成就无上菩提，是为第一。那么他这个时候就称念一句释迦世尊。那么彼佛，这个佛指的是观音如来。彼古佛观音如来呢，他赞叹我善巧成就圆通法门，在整个大菩萨的法会当中呢，就正式授记我的名号为观世音。那么因为我在因地的时候是观听，从观照耳根而成就十方圆明。十方圆明我们前面讲过了，上合十方一切诸佛啊本妙觉心，下合一切六道十方一切众生啊上合下化，所以叫做十方圆明。那么故观音名遍十方界。那么这个地方等于是说出了整个圆通所成就的功德，就是一念心啊成就十方圆明。说我们今天的妄想一天到晚在外面攀岩，我把心带回家，我把世间的尘劳的相状都放弃了，我把我应该享用的名放掉了，利也放掉了，我该享用都放掉了，那我得到什么呢？你得到了十方圆明。这个十方圆明呢，我们讲一个小故事，诸位都知道什么叫十方圆明。这个有关大悲咒的故事啊。
大概是在15年前，台中莲社有一个叫普爱姑的居士。这普爱姑有一个媳妇啊，住在台东。这个人看这个意思，身体很健康，很喜欢做事。那么这个媳妇后来怀孕八九个月了，有一天她就坐在客厅想啊，说我即将要生小孩了，我生小孩就不能去工作了，所以我应该在这个时候啊，还没有生之前啊，把家里整理一下。就啊，里里外外把他整个房间呢、啊、打扫了一遍。但是他工作一个人一工作就投入吗？就忘了自己的身体。等到工作完以后，他就坏了，太劳累了。结果他就觉得啊，不对啊，因为怀孕八九个，这个胎也会动的啊，手会动啊，脚会踢啊，怎么一整天胎儿都不动了呢？结果如是过了三天，胎儿都没有动静。他就有个不吉祥的预兆，赶快去看妇产科医生。妇产科一扫描说，你这个胎儿已经死掉了，动了胎气太严重，你现在要赶快把它开刀拿出来。这个时候这个他媳妇就很紧张啊，不知道该怎么办呢、啊、就赶快找他的婆婆，就是普爱姑。普爱姑赶快带他去大医院去检查，答案也是一样，胎儿已经胎死腹中了，要尽快拿出来。这个时候普爱姑其实就说，你现在啊，反正你就最后一个关卡，冲冲看十大悲咒。后来他们两个就在这个整个 那一天当中啊，就持了一整天的大悲咒。但那个时候心力很强啊，那么持了一整天以后，就把大悲咒水喝下去了。第二天起来胎儿又开始动了，去检查，哎，他有一活过来了。所以这个菩萨是怎么样？众生被困厄啊，无量苦逼生啊，观音妙势力啊，能救世间苦。就是说，为什么我们的那一念心跟大悲咒跟佛号一接触的时候，会产生一种加持力、啊？因为佛菩萨的功德是双向的，我们是阿罗汉的功德是单向的。你看，我们一念阿罗汉没什么用，阿罗汉是。他的心可以从生灭的因缘回到不生灭的功德，但是他没有回来的路。你看佛菩萨的心是双向，上合十方诸佛本妙觉心，下合一切六道众生同一悲呀，双向。那么双向的心他怎么办呢？他就把他的功德安住在他的圣号，安住在他的咒语。所以你看，我们跟佛菩萨就能够产生感应。为什么？因为佛菩萨心本来是双向。我们在成佛之道当中啊，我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，你的过程是很重要。我们真的是要离开娑婆世界的因缘，但是你是怎么离开的，会影响到你未来是怎么功德。你是用断灭的方式把它全部的断灭而离开的，你以后你就要回来就很难，你把你的后路全部斩断了。你可以选择逃避，当然可以、啊、你可以充满了厌恶离开娑婆世界，当然可以，但是你总有一天你要回来，你要成就十方圆满，你就很难回来。我希望我们在成佛之道，你要有一个叫长远的眼光，而不是说我赶快先出去，不是这样。我们要知道，我们今天是从假入空，但是你有一天还要从空出假。所以楞严经的这条路有什么好处呢？它的方法就是，你要在不坏假象的角度离开娑婆世界。假象没有错，你现在用一种极度厌恶的心来破坏假象，那你以后怎么办呢？我请问你以后怎么办呢？你后半段你成就菩萨地位，你后半段怎么走呢？你想过这个问题？你怎么回入娑婆呢？所以本经的方法可以说是提供我们成佛之道一个非常好的方式，就你不要破坏它，你只要不随妄转就好。无助，无助，这个时候你回到极乐世界，你下一次再回到娑婆世界，你还是可以跟众生结缘，
那么下合十方一切堕道众生以度众生同一悲呀，因为你刚开始离开的时候就没有破坏众生的假象，所以你还回得来。楞严经的好不是只有断烦恼，如果要断烦恼，那小乘方法多的是没？他这个断烦恼是没有后遗症的，问题在这里。小乘的方法用非常激烈的方法，其实那个问题后面后半段很麻烦。你看看《维摩诘经》，佛陀在谈篇事小叹道抱怨阿罗汉对自己的悔恨，他当初不应该用这个方法来断烦恼的，你可以选择更好的方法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你如果有志于想要成就大乘的功德，你就要你的目标就是追求十方圆满。你未来的功德是双向，上合十方诸佛，下合六道众生。那当然，你这样成就这样的功德，你的因地就是不能坏假象。我希望大家要知道哈，我们不是断烦恼，我们是在转烦恼。人生是转，而不是叫你去断。你断了它，你以后怎么办呢？你对因缘所生活，你怎么办呢？好，那这个地方有很多你修行的观念，你要能够掌握得住。好，那么未来你诸法因缘生，你掌握一个圆满的方法，你自然产生圆满的功德。啊，你上对了一个正确的高速公路，你自然达到相应的目标。所以这个方法是很重要的。结果不是问题，你的过程会影响到你的种性，也就影响到你成佛的快慢。不是说你先学佛你就先成佛，不是这样子的。你看看《法华经》就知道，先走的不一定先到啊，得看你坐什么车吗？乘吗？你坐的大白牛车你就很快吗？有些人他的烦恼就断得很快，而且他修行是修得很正常，有些人是越修个性越奇怪，那就是有问题的，方法不对了，不够善巧。 好，那么我们到这个地方把整个自利的法门把心带回家，自利法门回家的方法都讲过，我们下一堂课讲从一个他利的角度怎么回家，下一堂课再来说明。好，向下文长，互再来日，回向。